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笑哥的开心农场，我是笑哥的小儿子阿热，我是笑哥的大儿子阿阳。今天呢，要来拍面包虫分解系列 Part 2啦。那继上一集我们分解苹果之后呢，我们这一次给它分解更大的东西，我们分解凤梨。那凤梨的量呢，我们倒面包虫的量大概是腌到凤梨的大概1/5吧，也没有到非常多，因为我们面包虫的量也没有到很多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过了1个多礼拜之后，面包虫分解的效果怎么样咯 Let's go！ 老话一句，有密集恐惧症患者，请赶快离开哦。凤梨分解第5天，看不出任何变化，可是可以看到面包虫已经钻进去，挖出一个洞钻进去了。凤梨的皮有点硬啊，没事，它还是吃得很好。好的，经过了1个多礼拜呢，可以看到我们这一盒的凤梨其实已经很熟了哦，然后凤梨的那个香味已经慢慢的果香已经散发出来，代表说它应该是有把它就是分解到外皮，但是可以看到上半部的凤梨基本上没什么变化，但是呢，下半部的凤梨我们来看到，哇，全部都是面包虫的屎，然后可以看到凤梨的外皮太硬了，所以它没办法从这个外皮突破，它只能挖一个一个洞钻进去这样子处理哦。所以我们就跟上次一样来进行剖面喽。这个中间的洞，对，就是每一颗中间的这个小洞，它就会钻进去。对，所以我们很期待里面会不会有很多面包虫。对，哇，它上面其实也很多面包虫。我们现在从上面拔开来，哦呦，哎呦。哇，面包虫有成虫了！因为我们要切开来，所以死伤在所难免。对，那我们就顾不了它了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从这边切开吧。哦，喂，其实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快啊。对。量也太少了，可是你看到下半部这边都已经渗进来了，所以大概到这边吧，可能这一个范围都是面包虫可能有啃食过的痕迹。哇，哦，可以看到，下面都是一个洞一个洞一个洞面包虫钻，这个面包虫直接死在里面了。哦，不错呢，还行，但是就是只有下半部啦。你看下半部，你看这个剖面就是上半部就是没有被吃到，还很新鲜。那下半部的话都已经被面包虫啃食了。我们来切看这个剖面好了。这个剖面就是还是一样哦，就是下半部已经都是很软烂、很腐烂，
一捏，它的结构已经被破坏了。上半部的话没办法，上半部的话就是蛮硬的，颜色其实有差，你看，对啊。好，这是可能被吃过它就比较容易腐烂。对，有虫爬过这样。好，那这个呢，我们也不会浪费，好不好？我们给其他我们大盆的面包虫开始吃，切成小块之后，它们应该就很爱吃，很好分解了啦。好的，那面包虫分解系列第2集就差不多在这边告一个段落了。那想要看我们分解什么东西的话呢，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订阅旁的小铃铛记得打开来，才可以第一时间收到影片的更新通知哦。那我们是笑哥的开心农场，我是笑哥的小儿子阿热，我是笑哥大儿子阿阳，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拜拜。